年，第二季第号，咱在地刚刚新的囡仔，刚刚好，咱哋我叫个目标，一条海路，一条干海路，民众向前行，民众一定赢。 咱今仔日的主持人谢建兄、天龙兄，以及咱的叶峰兄、三位名嘴伫遮主持，咱有一个掌声好不好？三个拢我爱赞，我拄则非常感动。 咱的廖我的老长官廖了伊廖部长，伊做部长，我做伊的常务处长。伫阮相处的时间，共同为内政部打拼甲努力。伫我囡仔结婚的时阵，伊头陪到尾，陪到散去。 长期对我的照顾，内政部历届部长对我的爱护，我非常的感动。伊仍然特别来遮替我徛，我非常感恩。今仔日咱的彬彬姐，今仔来到现场，因为这场拢是伊斗，甲我斗丢面斗笑。 伊对我讲迄话，我真感动。因为伊过去是我的朋友，和阮太太共同的朋友。伊认真讲，无时间来到屏东，小钱人要做，要爱去徛台，要爱去做按摩，伊拢无咧。伊今仔特别来到咱东港，来到咱屏东。 咱甚至予伊一个的掌声来甲感谢一个安乐。在座也有两位立法委员，王立伟，咱东港出身的苏清泉立法委员。这份证书啊，做我的总干事，清泉姚婉如做我的这边总干事。 每日拢替我哋照做，今仔来到咱家己的故乡，倒来到咱家己的故乡。尤其今仔日有三个议员，我应该爱甲伊感谢。第一个我爱感谢，就是咱前都市，咱的林蔡宏文议员，咱甲伊拍一个鼓啊！我多少？哎，咱的议员，谢谢。 我为什么特别介绍？因为伊的大官啉水盘，伫我细汉的时阵，就甲我对我真照顾。啊，19年我咧选立法委员的时阵，非常的孤单甲艰难，因为大官就看我头到尾，含当时的总干事林德。今仔伊的夫君前段。 伫这边的选议员袂当来到现场甲报帮忙，所以每一次若看到陈老师啊，看到恁怎方位伫选举一个人孤单伫走走，我拢替伊心拢一直生气。所以伫这边东港的选举内底，无论如何咱来甲斗拼，互恁怎方位会当高票中选，安尼好无？好。 伊今仔日我徛伫台顶，又搁伫遮头徛到尾，我真正非常的感动。东港为这粒一定要有当选，拜托大家，拜托，拜托。咱拄啊再拼，过再拼，再拼走，过再拼议员，自从我选举到今。 后退我后退，真侪东港的乡亲无支持林左宏伟啦，
因有在支持过在票，有在支持老五，所以伫这边因这里好卡小，拢拜托大家，拢甲提留起来，我拢会当中选安尼咯。咱要进入到咸博啦，我来储备老水哦，副议长，副议长。自我选举，老水哦副议长，各场都无到底。伊甲朋友安怎讲？你若毋爱支持简太郎，你有若毋免支持我。我若听到即款话。我心中的感觉，有当时啊，目屎拢在流出。前几天阮孙仔有甲我讲林左的门特别有交代，馆长一定要支持简太郎。当我听到伊讲即句话的时阵，我实在有够感动。简太郎好得可怜。伫这边县长的选举，这么多黄金交到去，伫这边县长的选举，按讲啦，这天我，简太郎加油啦！所以放弃这台湾的对头，这台湾的看守好不？我虽然体格无大。真细啊！伊咧善家的枕头，伊有所在无电费，伊同时要读册，要行落来打工，要买竹桥，要坐图书。读小学的时阵，都要转嘛汉字，来到打工边。卖了后，等伊食一个早饭，还可以读书。我咧想着即摆善良人，都是咱家己的过去。也无啊，细汉都是伫东港的出入，也无啦，都是东港啊。所以，人若问讲你对人，我讲我咸无人。无人知，伊会讲你是东港人，细汉伫遮拜王爷大，细汉伫遮拜妈祖大，伫遮出世，伫遮出入，伫遮生活住，伫这边自我选举以来，像东港的附近四过甲我走走，有人走到屏东。有人走到现存各州在那游历，我嘛有听到讲林楚梅伊甲你亲戚伫各州伫南州，伊讲林楚梅拢总有交代。我嘛真多屏东的朋友、万台的朋友，在听我嘛心想，拢有交有拜托。今仔日简太郎来选这个问题，选了真艰苦选。高雄人若要听咸无人，东港人若要听咸无人，敢有啥物人会听咱家己的主题？过去真细汉到今，我第3届国台代表选举的时阵。嘛是因为东港的黄金被栽培，我才会当来着手。过去咱东港的黄金，过去咱屏东的黄金，若需要简太郎协助帮忙，无分党派，无分族群，无分大小人，我全力帮忙。我帮忙过人。我真侪人毋捌看过伊的面，我帮忙过人，伊的爸母嘛毋捌看过简太郎。伫这边的选举的时阵，大家拢徛出来，
我捌看过你咧，毋过你帮忙阮囝做伙调动，帮忙阮家己的囝。所以你这边的选举，真多毋捌到过选票的人，真多毋捌参过政治。拢徛出来要甲我斗气，拢徛出来要甲我斗支持。但内容是咱家己个人的主，过去咧帮忙无阮足份，嘛无正道。无论你是国民党、民进党，但内容咧帮忙时，敢会问讲你是对一个党派？一面倒来到高雄选举，我嘛真感动。有一寡是国民党团结起来。有一寡人新党、民进党人、大连党的人嘛出来咧甲我支持。有一寡无党无派，包括有一寡咱东港民进党的朋友嘛在甲我斗支持。我直接要甲大家报，但他用过去为了咱的高雄的主题，为了咱高雄争取经费，无正道，无足份。今仔东港咱真侪乡亲在地，还是新两个乡亲也好，南边乡亲、靠边的乡亲。伫这边的选举内底，我希望大家人把有正当出去，因为咱的主题要出头，咱的主题要爱甲栽培，有时啊人乡混乱的乡亲，甲台湾嘛斗栽培一个，安尼好无？咱村村有热的双手，甲台湾看起来好无？村村有热的双手，甲台湾打起来好无？简单有时来主题。今仔我若是一个不良不实、为非作歹、做歹代志的主题，咱无应该斗阵，无应该支持，因为咱的支持好人。咱内容以前中帮忙过咱民党的乡亲，毋捌共起过一个好处。所以拜托我过人，我不贪不出，毋捌共起过一角起一个，有连地我都毋捌食。这有影，这有影，做花青莲，食香蕉叶。在咱的选举的时阵，这个时阵，如果咱的主题若真正都袂歹。咱主题都无啥物发表，咱家己主题，有时主题你若毋栽培，但是咱嘛要顾咱的后代，咱东港人要出声。过去前传咧选举的时阵，一个东港人要出头，结果伊赢这个600票，结果这几年来咧建设东港人啥物人是不是所前传的？是。啥物人来建设的东港？是两个乡长甲我讲，伊做4年外的乡长，干太阳溪4个月建议来建设新的了。我问讲，还阁有其他啥物人？伊讲苏锦昌还阁加2000多万来建设。屏东县长若有是配合款，无客气。我问讲啊，对方迄个即摆要甲我选县长的人，伊讲无客半张银刀。伊咧选举甲前段咧选举的时阵，东港新人票，像咧落大雨一趟半咧走。当若中选的时阵，伊袂记咧讲票遮尔多，袂珍惜着这选票，伊袂感觉咱互伊这人情，袂珍惜这人情。即摆要搁选举啊！伊即摆搁转来，伊就准备一趟的票，尤其要挂咧走。各位乡亲，咱台拢是东港人严婆啦，我来来中选县长，建设家己的故乡，咱台拢敢会晓袂一个吗？所以伫遮咧恳求各位乡亲，伫这边的选举，剩6天，剩5天完。咱台拢有需要乡亲支持。
有需要咱东港新人滨东县的乡亲斗开。你这边的选举，这么多人徛出来咧，甲我斗支持。咱台中若无中选，我对不起所有的乡亲，明日在甲我操作。咱台中若中选的县长讲的认真，我会报答你一世人，我会建设滨东，来报答大家人的认真，安尼好无？好。我开始在选举了，我这个是台北市滨东东路的理事长。台北的朋友一批一批，一个地下在那斗牛票。滨东的乡亲一乡在他斗走走。虽然即摆气势真好，五，但最后呢，因为大家打拼无够，结果咱输几千票。迄当时咱目屎流泪。所以，伫遮我拜托咱的乡亲出5人。这场的选战是5分的选战，相差有限，输赢可能嘛伫1万票的以内。所以，忙为着几千票来落选，咱连可赢几票来落选。咱若选输1票就是输，无就只好等人这暗，大家要搁伫遮听我讲。袂咱第一名，我选第一号的第一名啦。我选尽我内心的感慨，千言万语说不尽。我心中的感慨，一个草根囡仔伫台北，我伫遐做政府委员，部长级的薪水甲台务甲官长，我连去放弃我的官位，做一个名利倒来供养。做一个老百姓，甲大家相像，为了故乡打拼来着。人生伫外口走总一世人，伫人生最sen色的阶段，我愿意倒来故乡，为故乡做一寡代志。我要自我人生最精彩的一日路，摕落咱留予咱家己的故乡。这点生活需要咱滨东乡亲来帮我看心。这种的生活需要咱滨东乡亲来完成我的心愿。这个心愿需要各位乡亲的选票，我们来拜托大家，安尼好无？好。请大家一票一块钱，大家来斗看钱，看枪。自过77年来，这个关键换了真好，不管你什么政党拢。但是17年来，大家人拢看到我无爱搁讲，所有文宣资料，所有大家人领嘴拢有讲过，滨东需要改变。滨东若做真好，简太容易当来选这个县长，食这个苦头。就是看到滨东当年来无建设，滨东一直沉沦，滨东一直落伍，简太容看袂过去。这边是中国国民党征召倒来选这个县长，我伫遮要拜托所有乡亲，我要拜托大家。县长，我甲你11月2号天，咱大家来登录检讨。伫这几天内底，大家人做工会倒来有闲的时阵，咱来斗牛票，咱的亲戚朋友去大家人拍一个电话。现存离港高州的朋友真正，咱来拜托一下。因为我无想要讲这个，有人讲简太容是空干部，简太容做过第3届国台代表，简太容同我同学苏金聪相像，拢是大学毕业高及格。有人去做律师，简太容做公务员，两个拢无伫闽东风过，为什么苏金聪做县长，无人讲伊是空干？这个相对的标准。简太容17年来，前5年争取经费11.7亿外，刚才我来倒来竞选了后，8个月袂到个，我争取经费13亿8千几万，讲我简太容几十年无变动过，所以伫遮我要甲各位乡亲报告，简
干爹伫外口走将一世人野心永远伫家己过。今日我要拜托大家，我就只好12月29迄天，大家来斗相听。我若做着县长，无分党派，无分族群，无分政党，绝对做一个全面的县长，安尼好不好？好。时间的关系啊，这暗啊，我无爱耽误大家的时间，节目嘛真，所以这我要拜托各位乡亲，天气第一轮甘太郎需要大家看心，请你用香酒温暖的香酒来栽培甘太郎，互甘太郎会当倒来为民党打拼落来，安尼好吗？